您是否在寻找一款能打破语言障碍、助力全球沟通的翻译神器？今天我将为您介绍我们的智能翻译软件海豹翻译，它将彻底改变您的工作与交流方式。海豹翻译是一款基于最新 AI 技术的专业级翻译一体化解决方案，专为全球化企业和个人用户设计，支持200多种语言的精准、快速翻译服务。我们的软件拥有强大的核心功能，首先是精准快速的文本翻译，支持上百种语言，并集成超过10条顶级翻译线路，如 DeepL 和谷歌翻译，确保翻译质量。其次，我们提供智能多语言识别，无需手动切换即可处理全球200多种语言，大提升了翻译效率。同时，文档一键翻译功能，无论是 PDF 还是 Word 文档，都能保持原有格式。我们还提供 API 接入，让您的应用程序轻松拥有翻译能力。此外，海豹翻译支持多品牌聚合管理，可同步管理18家主流社交平台账号，实现一键切换和统一操作。快捷回复功能提供预设模板和智能关键词触发，支持文本、图片、视频等多类型消息，一键发送多模式回复，可提升工作效率30% 以上。智能指纹保护通过浏览器指纹生成和多环境隔离，确保账号安全和隐私，并提供端对端加密聊天，有效防范封号风险。附加功能包括智能 Super 快捷键、绘画代理 IP、聊天窗口拆分、聚合、隐藏、多语言切换、黑夜白夜模式、自动锁屏和客户端双开等，全面提升用户体验。我们提供灵活的价格套餐，以满足不同需求。从适合个人用户的免费版，到为团队和企业设计的商业版和企业版，每个套餐都极具性价比。例如，商业版强调多账号管理和 API 接入，企业版则突出高级安全和营销统计功能。您可以在我们的网站上查看详细的功能对比和定价详情。准备好体验了吗？请访问我们官网的下载中心，即可获取最新版本的 Windows 和 Mac 客户端，并可免费使用。如果您有任何疑问或需要帮助，我们的客服团队随时准备为您提供支持。您可以通过官方频道、邮箱或登录入口联系我们。想要了解更多翻译技巧和行业资讯吗？别忘了浏览我们网站的相关文章，那里有丰富的知识等您探索，如跨境电商翻译最佳实践或 AI 翻译在社交媒体营销中的应用。海豹翻译已服务超过1万家企业用户，累计翻译字符数超过20亿，用户评价突出翻译准确度、效率提升和安全性保障。来自张明、李华、王芳等真实用户的反馈表明，海豹翻译能将专业术语处理提升40%，工作效率提高3倍，响应速度从几小时缩短到几分钟。立即访问我们的网站 heybailfie.com， 下载体验，开启您的无障碍沟通之旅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期待海豹翻译能成为您全球沟通的得力助手。